你们知道吗？什么是导轨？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就是导轨，它主要是电柜器的安装，还有可以让整体的美观操作会更方便。像是有很多家用的小型断路器啊、接线端子、接触器等，这种低压电器的安装使用都会使用到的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这一台，就是铝板的切割器。就是使用很简单，把它这个钩子打开，然后铝板放进去，按压下去就切断了。裁出来的形状简洁又漂亮，形状非常的利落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这一台2孔，它上面是切铁板使用，下面是铝板使用。这一台还有副齿标，可以来取决你要切的长度的范围。这个是活动长度设定值、固定值。